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麦麦团长。哇哦！现在我们在去纳木错的路上。从我的车出事故以后，我就跟着简和波叔，还有包哥一同前行。从丁青县到纳木错，一共是600多公里的路程。我今天是行驶的第5天了。原本开车的话，可能1-2天就到了吧。这个就是人生吧，因为计划和意外，不知道谁会出现在你的未来。但也正是这些意外，才让旅途充满着惊喜吧。当然，也有可能是惊吓，比如有的人在你原本的人生剧本里，活不过24小时，却因为某些因缘，足足存在6-7天。难受吧，也难受；无奈吧，也无奈，得忍。在生活中，这种需要忍的地方实在是太多了。朋友们，你们说呢？也许他是一个很难弄的领导，也许是一个非常让人讨厌的同事，或者是我们的亲人、爱人、小孩。我们无时不刻都在忍，对吗？不用再说了。对，我们在纳木错吃火锅，正在炒火锅底料。来，再放下姜、葱、姜蒜。你先让它煮一会儿吧，还要再加一点水。这是我们的鸳鸯锅，这个是我们3个人吃的，这个是专为包哥研制的浓汤宝清汤火锅。有咸味了吧？再来。哦，有了。先躲进帐篷里吧，你先躲进帐篷里。帐篷都吹歪了。对呀，帐篷都吹歪了。哎，我打起了地钉啊，等一下。
哇，这个地钉都吹飞了，踩一下。下冰雹了，下冰雹，哇，真的是下冰雹了，打得我脸上好痛。哇，赶紧进来，姐，会不会冻死在这？不会，你看这个帐篷都会压到我了。这个帐篷摇摇欲坠，它停在这里好像也没有多大的效果。哇，这个声音，哇，感觉帐篷变小了。我跟你说，有一个自驾游就在湖边，在那边，对吧？它的帐篷都会吹飞，我觉得这种风。在湖边啊？对，就在那边。我们这里还有导风的，它那根本就没有导风的。唉，会不会晚上那个牛粪倒了压到？牛粪倒不会倒。好大的雨哦。 1 hour later.